嗨，大家好，我是探评书。今天是2025年8月16号。这一期我们继续聊聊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看一看乌克兰战场上也有什么变化。今天是俄罗斯侵略乌克兰第1270天，也是乌军进入库尔斯克的第376天。根据乌克兰方面的说法用这个铁锤炸弹空袭了图奥特金诺附近的俄军的冲锋小组，击毁了俄军6大目标，包括前线指挥部。这个乌军对库尔斯克方向的进攻行动一直相当活跃。这块临近乌克兰的俄罗斯的领土战事从来没有真正的停止。乌军发起了最新的空中打击，乌军的战斗机开始更多的出现在各大战场，制空权的变化已经发生这个显著的扭转。俄军在波克罗夫斯克方向集中超过11万步兵，并试图以小规模步兵破坏小突袭小形式向前渗透推进，而乌军的亚速第一军第92旅、第4旅等部队联合发起反击，成功的摧毁并击退在多部罗皮利亚推进的俄军渗透部队。俄军渗透小组和步兵被乌军无人机和火炮彻底摧毁，损失急剧增加，并且在有的地方乌军还试图反推回去，切断这个俄军的后勤补给线。这个8月15号就是昨天乌克兰的总统泽连斯基他表示乌克兰武装部队成功抵抗俄军，巩固了其在波克罗夫斯克方向的阵地。他在电报频道上发表了上述讲话。泽连斯基写道他前线特别是波克罗夫斯克方向，我们正在反击俄军试图占领的企图，并加大我方部队对占领者的压力。我们取得了一些进展。乌克兰武装部队第79和第82空降突击旅的部队在多部罗波利耶方向的行动非常有效，也就是这个泽连斯基对乌军在这个方向的表现很满意的。泽连斯基表示俄罗斯应当采取措施解决与乌克兰的冲突。他还表示希望俄罗斯领导人普京与美国总统特朗普的峰会能够为俄美乌三边会晤开辟道路。俄军在波克罗夫斯克附近继续使用摩托车发动大规模进攻，将装备简陋的俄军部队逼入开阔地带。来自乌克兰第414旅的无人机操作员迅速锁定目标，阻止了俄军的自杀式袭击。这个乌军的第79空中突击旅在波克罗克斯克方向摧毁了约20名俄罗斯侵略者。79旅是增援到这个方向的部队之一。根据这个很多博主说法就是俄罗斯还有这个乌克兰的说，波克罗夫斯克方向由于周围地形大多是开阔的田野，几乎没有掩体，那儿的战斗非常激烈。由于这个俄军可能是过度扩张，也就是进军太快，导致乌军反攻有机会切断俄军的地面通讯和补给线。波克罗夫斯克战线，这个乌克兰军队反击切断了 T0513公路以东的俄军突出部，前行攻势似乎切断了俄军地面交通线，局势持续动荡。双方在这个方向的战斗非常的惨烈持续的消耗战和拉锯战。乌军总参谋部发言人叫科瓦洛夫宣布多部罗皮利亚地区的局势正趋于稳定。在增派兵力后乌军部队正寻找歼灭这些俄军小分队。在苏梅地区乌克兰武装部队成功将俄罗斯军队推回国界之外，并更接近稳定的前线。至此俄军组织了好几个月的苏梅大战彻底。不仅在苏梅这儿俄军已经被赶走，乌军在库尔斯克州的有限战斗仍在继续。8月14日，俄军在库尔斯克州地区进行了有限的进攻。一位俄罗斯军事博客作者称，乌克兰军队正在特特金诺方向，也就是格卢什科沃西发动反攻。乌克兰军队已越过新科斯特扬季尼夫卡，也就是苏梅市以北和这个别扎利夫卡苏梅西北部附近的国际边界，进入到库尔斯克州开展。还有媒体报道说乌克兰武装部队试图再次进入库尔斯克州的叫乔特基诺地区。乌克兰武装部队的突击小组通过谢伊姆河用船只进行渡河，并试图在俄罗斯一侧的森林地带站稳脚跟。说乌克兰指挥部向这一地区增派了乌第47机械化旅和第24独立突击旅的部分部队。在格卢什科沃方向，乌克兰集结了亚佐夫、克拉埃达尔等部队，乌克兰特种作战中心第10团和其他突击力量。乌军打算进攻一个合理的方向，并沿谢伊塞姆河向格鲁什科沃推进。据估计说乌克兰武装部队在苏梅州和切尔尼戈夫州组建了大约2万到2.5万人规模的集群，其中相当一部分是后勤和支援单位，用于突破机动预备队可能是3到5个旅的规模。预计可能会在这个早已解冻的库尔斯克前线地段发起进攻。
攻。总之啊，就是乌军啊，现在在苏梅和库尔斯克这儿还是反复的活跃啊。在其他方向啊，乌军一样也取得了进展。这个《泰晤士报》啊，采访这个第3军团指挥官叫比利斯基，这个比利斯基说啊，俄罗斯在利曼地区的推进实际上已经被乌军阻止。这个乌军的第3军团指挥官称，他负责的区域是俄罗斯进攻的2个主要方向之一。在军团部署之前，乌克兰在这里每月大约失去60平方公里。目前敌人的推进已经被缩减到几乎为零。这个《泰晤士报》写道啊，该军团守卫着超过1/10的前线，军团由5个旅组成，其余区域是西方武器的试验场，直接与制造商合作。我们最大的优势在于我们提供完全的防卫权限，试验结果战场上的实际使用数据，因此人们愿意与我们合作，显然让我们能够接触到先进技术。这个第3军团啊，不仅承担着这个打击俄军的任务，而且还承担着这个试验西方最先进武器的这么一个功能，对吧？什么新鲜的招数啊，新鲜的武器啊，给这个俄军啊招呼啊。目前军团指挥部专注于组织各单位之间的协作，保障战斗以及思想教育训练。第3军团的军官和中士与其他旅的战友分享经验。指挥官说啊，这是在地面啊，那么在其他的方向战线上的这个乌军也是十分活跃啊。根据这个央视新闻报道啊，他说乌克兰武装部队15日在社交媒体上表示，为削弱俄方实施空袭的能力，乌方的特种作战部队于14日协同国防军其他单位对俄罗斯叫阿斯特拉罕州的奥利亚海军港口发起火力打击。这个乌军的能耐大了啊，不仅打击这个俄罗斯纵深的这个炼油厂、储油罐，对吧？铁路枢纽、军火库，现在开始打击这个阿斯特拉罕州的这个海军的港口。据悉啊，该港口是俄方重要物流枢纽，负责转运来自伊朗的军用物资。乌军方透露啊，此次行动目标是一艘名为奥利亚4号的运输船。情报显示啊，该船载着伊朗制造的自杀式无人机零件以及弹药。目前此次打击的具体效果仍在进一步核实中。乌克兰国防军强调啊，将来将继续采取此类以削弱俄罗斯的军事能力，迫使俄方停止对乌军事行动。俄罗斯方面暂未发布相关消息。这个是央视报道啊。实际上什么意思呢？就是乌克兰人呢，这个情报组局啊获得了情报，就是8月14号，一艘载有来自伊朗的啊，这装着这个沙赫德型无人机部件还有弹药的船只啊，叫奥利亚港4号。结果靠岸的时候啊，遭到这个乌军特种部队的，然后这个船就是爆炸起火，最后沉没，跟着那些沙赫德无人机部件以及弹药啊一起沉到海底。它这个港口啊是属于那个里海航线，所以说这个乌军现在啊对俄罗斯纵深的可以说是无孔不入了啊。但是啊，这个有媒体说啊，说这个事情跟阿塞拜疆恐怕还有关系，也就是说这个情报啊，还有提供这个坐标等等啊，可能乌军得到了阿塞拜疆的一些支援。因为里海跟乌克兰不挨着啊，里海附近对吧，应该有阿塞拜疆、伊朗。为什么有这说法呢？是因为在里海啊，你要对吧，确切的掌握这个船的地点装的什么货，这个也不是那么容易的事啊。就是海上交通跟踪这个船，但是这个叫奥利亚4号这个船，它是8月12号就这么巧啊，它经过了阿塞拜疆与俄罗斯边境附近。而这个俄罗斯的船只啊，它因为它是不是拉这个军火就是拉石油啊，所以它这个俄罗斯的船只啊，通常它是关闭应答器，就是静默状态往前开。当这个叫奥利亚4号啊位于俄罗斯港口的时候，乌克兰已发射了远程无人机，这些无人机至少飞行850公里，你想飞几个小时啊？穿越前线，还有被占领领土，还有啊要飞越俄罗斯联邦的几个地区到达奥利亚港，而且啊它必须要精确的击中这个叫奥利亚4号这艘船。但是这个船它也不是停在那儿，它一直在向这个港口航行，一艘5000吨啊长123米的船只，所以这个任务不简单。所以就有军事博主啊就怀疑啊，这个阿塞拜疆沿途啊在提供这个数据啊信息坐标。乌克兰海军表示啊，他们截获了俄军的无线电通讯，确认侵略者已于这个就是俄军啊在蛇岛东南方向执行任务的一架苏30 SM 战机被击落。说这个俄罗斯的空天军呢已与该战机失去联系，说目前俄方正在进行搜救。也有消息称啊，海面上发现了飞机残骸，但飞行员尚未找到。又一架飞机啊被击落。由于这个乌克兰的这个无人艇部队啊，也就是海洋宝贝啊，它上面装了这个对空导弹啊，不是曾经把这个俄军的直升机给打掉几架吗？所以说啊，很有这个俄军的这架苏30 SM 战斗机啊，遭到了乌军的海洋宝贝的这个伏击。有媒体报道啊，乌克兰军情总局局长布拉诺夫啊，不是刚刚到蛇岛视察吗？登岛啊，很有可能他这一次就是叫诱
饵行动啊，吸引这个俄罗斯空天军过去轰炸这个特定的目标。结果这个俄罗斯的空天军不知道啊，这是一个陷阱，引诱俄军派出战斗机轰炸蛇岛上的乌克兰守军，而乌军啊趁机在俄军航线附近派出无人体埋伏啊，剩下的就是俄乌双方啊互相用无人机轰炸。这个8月15号啊，俄罗斯的叫梁赞州希罗沃区一火药工厂发生爆炸，造成5人死亡，20人受伤，其中10人伤势危急。爆炸后引发大火，将车间彻底摧毁。紧急救援部门报告称，超过100人被疏散，但仍有部分人员被困在废墟，这给救援工作带来了困难。8月14日凌晨啊，是乌克兰无人机对伏尔加格勒州的发动大规模袭击，该州州长博查罗夫通报了这一消息。该次袭击导致这个伏尔加格勒州的最大的炼油厂爆炸起火，说伏尔加格勒，我们的无人机袭击了炼油厂，厂区发生石油产品泄露并起火。在俄油价下跌的背景下，我们正摧毁俄罗斯的炼油基础设施。根据报道，卢克石油公司炼油厂的火灾远比伏尔加格勒官方想展示的严重，火势很大。这个卢克石油啊，伏尔加格勒炼油厂是南部联邦管区最大的石油产品生产商之一，年加工能力为1480万。自今年年初以来，该企业已2次遭乌克兰无人机的袭击，分别发生在2月3日和2月15日，也差不多了啊，也就是半年时间，它修的也差不多了，然后无人机再来炸一遍啊，就这么个规律啊。重要的这个炼化装置啊，对吧？还有那个就是石化那些装置啊，炼油装置设备、蒸馏器啊被摧毁以后，俄罗斯他就到处要去买设备，然后去维修，等到维修差不多了再来炸一回。这个乌克兰总参谋部证实啊，对俄罗斯叫瑟兹兰炼油厂以及顿涅茨克州俄罗斯指挥所实施打击。8月15日凌晨，乌特种作战部队协同国防军其他单位对俄军多处关键军事目标发动袭击，这都属于打击俄罗斯的钱袋子。那么短短的12天内啊，这个乌军对俄罗斯的这些钱袋子的打击，这取得了很大的成果啊。这个有媒体统计啊，说12天内乌克兰无人机袭击了5家俄罗斯炼油厂，所有炼油厂均停止工作。8月2号是梁赞里，8月2号还有新库比雪夫斯克炼油厂，8月7号阿菲普炼油厂，8月10号萨拉托夫炼油厂，8月14号伏尔加格勒炼油厂，这些都是俄罗斯啊大型的炼油厂。炸完之后，俄罗斯维修啊那也跟不上，这个大大的限制了啊俄罗斯的这个炼化，所以俄罗斯的这个汽油，对吧？它已经不能再出口了，光俄罗斯国内和那个它的这个前线使用啊都已经困难啊。这是双方在战场上的一些情况。我们再看看啊外交以及国际援助，这个很明显的啊，阿塞拜疆和俄罗斯的关系越来越僵啊。自从上一次阿塞拜疆传言啊说如果他在乌克兰的投资的那个输油管道还有炼油厂、石油设施如果遭到俄罗斯的轰炸的话，那么阿塞拜疆就要向乌克兰解禁。对此啊，俄罗斯外交部啊这个在新闻发布会上表示啊，他说阿塞拜疆可能解除对乌克兰的武器供应禁令，此举无助于促进，只会导致乌克兰局势进一步升级。也就是俄罗斯人现在很忌讳啊，破防了，很在意。也就是说，阿塞拜疆他绝不是嘴上说说，实际上底下早就开始干了，包括刚才啊这里海那些俄罗斯啊跟伊朗之间运输的那个船被摧毁，这个恐怕都是阿塞拜疆杰作啊，有他的身影啊。简单点说，就是阿塞拜疆的报复。这个8月15号，《每日电讯报》获悉，他说英国准备在俄乌停火后1周内向乌克兰派兵。消息指出啊，如果乌克兰与俄罗斯的这个军事行动停止，英国可能会派遣数百名军事教官和工程师来帮助加强乌克兰的防御。该报特别指出啊，他说英国首相斯塔默批准盟友使用英国皇家空军战斗机在乌克兰上空进行联合巡逻，作为俄乌停火监督的一部分。该报称啊，说英国的新战略包括从空中保障乌克兰西部安全，支持乌克兰军队训练，以及帮乌克兰在黑海进行扫雷。我的感觉啊，是英国人特别感兴趣，就是黑海，就是在克里米亚，在黑海遏制俄罗斯人，让他出不了黑海。所以自从这个俄罗斯侵略乌克兰以来，这个英国人就是一直援助乌克兰，这个叫无人体部队啊，这个乌克兰人的无人体部队，那这个是得益于英国什么军情六处啊，对吧？一直在帮他们整这个无人体部队，打击俄罗斯的黑海舰队。大家记得吧？英国给乌克兰援助了6架那个反潜直升机啊，虽然是淘汰的啊，退役的。然后这个英国又帮乌克兰训练这个海洋宝贝无人体，所以说英国人更关心啊，在这个黑海上面，在克里米亚遏制俄罗斯人，这也是英国人一贯的做法，几百年来都是这样，联合土耳其，对吧？遏制俄罗斯，有英国在，对吧？你俄罗斯人休想这个冲出黑海。8月15号，德国外交部网站发布声明称，未来
来几年，德国对乌克兰的军事支持金额将达到400亿欧元。德国外交部称啊，他说民用物资方面，德国对乌克兰的援助总额达到340亿欧元，这些资金将用于乌克兰的防空、广泛的冬季援助项目、能源恢复、民众支持、人道主义援助和扫雷，以及为乌克兰民间安全部队采购必需品。此前有报道称啊，北约5个欧洲成员国同意拨款建立新机制，用于支付美国为乌克兰购买武器的费用，其中德国出资5亿欧元，荷兰出资5亿欧元，剩余部分由瑞典、挪威、丹麦共同承担。到2025年中期啊，欧洲对乌克兰的军事援助总额已超过美国。欧洲对乌克兰的军事援助总额将达到351亿欧元，比美国多出44亿美元，也就是德国啊继续支持乌克兰啊。今天啊，就是备受世界瞩目的啊，特朗普和普京的阿拉斯加会晤已经结束了啊。截止到我现在做节目，北京时间上午9点，特朗普和普京啊两个人经过3个多小时的会谈已经结束，而且举行了记者这个见面会。白宫的这个新闻发言人呢，莱维特他说啊，特朗普想直视普京的眼，并尝试停止乌克兰的战争。这一回啊，这个特朗普如愿以偿，确实啊，特朗普这个获得了直视普京眼睛的机会啊。我看了一下媒体报道啊，这个特朗普啊从华盛顿飞到这个阿拉斯加这个空军基地啊，好像要7个小时。普京飞过去时间也不短，普京是先飞到这个俄罗斯东部啊，什么哪个州啊，先去在那儿放松了一下，下飞机搞了个活动，然后再接着飞到这个阿拉斯加什么安克雷奇啊。结果这个媒体报道啊说，这个因为安克雷奇是阿拉斯加好像最大的城市啊，但是确实没有接待这么多人能力，所以这个俄罗斯那个代表团大量的媒体记者没地方住，没有酒店，就人家就没有这个那么大的设施，只好把他们安排在那个体育馆，然后搞那个帐篷啊，一个帐篷里面住2人，而且那帐篷里面是行军床啊，让这些记者啊也感受一下，好像当一回这个战地记者。这个特朗普啊，不在这个安克雷奇过夜，对吧？他飞过去谈完连夜飞走，估计也没地方。这个普京啊，到了安克雷奇之后啊，受到了这个热烈的欢迎，当地的居民啊举着乌克兰的国旗，喊着滚出乌克兰。当然了，普京啊，显然这个人家久经沙场，这种场面对他来说不叫事，只要自己不尴尬，尴尬的就是别人。当然，这个特朗普精心为他准备的那个 B2带着4架F-35吧战斗机啊，还是 F-22，总之啊，从正好掐着点了啊。但这个特朗普和普京2个人从那红地毯上往那个小讲台上走的时候啊， B2带着4架战斗机正好从头上呼啸而过，这个普京啊仰头张望，比较尴尬。然后啊，他那个讲台正好设在那个4架飞机，对吧？旁边4架战斗机嘛。这个我在想啊，我个人感觉好像是特朗普啊跟普京2人签什么这个投降协议吧，对吧？二战的时候动不动签什么投降协议，就在什么战列舰上，在什么军舰上。当然了，普京依然不尴尬啊，这个你只能这么说啊，这个特朗普有那么一点点啊，像这个普京秀肌肉的。但是有人说啊，这是为了欢迎，这你也可以这么说，欢迎普京，那应该是派4架战斗机去这个迎接这个普京的专机伴飞，对吧？就像那个沙特老爱干这事嘛，对吧？大国领导人一去，那都是派战斗机过去伴飞吧，迎接。你特朗普是派4架飞机跟那个 B2轰炸机，这就是秀肌肉啊。你为什么？因为就在6月13号吧，还是反正6月份吧，特朗普下令这个 B2去轰炸伊朗的核设施，对吧？这个特朗普是挟这个余威啊，对吧？向普京展示，你看我们啊神不知鬼不觉的飞越大洋，对吧？飞了上万公里，跑去把伊朗的那个埋在地下这个100米的这个核设施给它炸了。什么叫能力？什么叫军力？对吧？听说你伊朗那也部署了不少俄罗斯的 S-400、S-300防空导弹，有个球用啊，照样给炸掉了，对吧？然后就这个时候搞一架 B2鹰轰炸机，让普京亲眼见一个，这个绝对是有秀肌肉的意思啊。对，我们也没必要刻意的贬低特朗普啊，对吧？那意思就是你别看你躲在地堡里面，哪天 B2相见，对吧？是你的地堡深，还是伊朗的那个伊斯法罕那个核设施深？你自己掂量掂量。在这个机场那个简单的婚姻仪式上啊，这美国的记者也不着调了，开始扯着嗓子是吧？普京，对吧？你会停止杀戮平民吗？好像就是意思啊。普京也很尴尬啊，他假装听不见，飞机的轰鸣声太响。后来到了这个会议地点是吧？特朗普和普京2人，当然他2人为了表示双方关系好啊，好像这个普京上了特朗普的车，2个人一起啊到那个会议地点，然后在这个双方会晤前啊举行一个简短的记者会嘛。那记者又开始不着调了，哪壶不开提哪壶，就疯狂的扯着嗓子喊：你会同意停火吗？哎，大家看视频啊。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Thank you, pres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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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et's go. Thank you, press. Thank you, press. Thank you, press. Let's go. Come on, guys. Come on, guys. Let's go. Let's go. Thank you, press. Let's go. Thank you, press. Thank you, press. Thank you, press. Let's go. Let's go.这个普京明显的啊，这个有一点不耐烦，做鬼脸，对吧？这个跟普京平时的那个绅士风度、那个表现是不一样的啊。普京平时都是脸上那就是带一种这个迷人的绅士版那种微笑，对吧？还有那个叫什么，反正挺诡异的。反正这个黄俄很多女的，这个一看见普京不叫排卵。反正总之啊，普京一到关键的时候，哎，他就听不见啊。他说我听不见，现在打电话呢，喂喂喂，就反正就是喂，听不见。这个本来是特朗普跟普京俩人1对1的会谈，然后俩人带着这个翻译，是吧？是这么安排的吧？谈完之后，然后双方的团队再来个5对5，结果临时变了，好像上来就搞成3对3。俄罗斯这边是普京、拉夫罗夫，还有这个叫什么乌沙科夫，好像是这么3个人。然后这个美国那边是特朗普、卢比奥，还有这个维特科夫。这个临时改变，我不知道为啥啊，也很有可能，我觉得是特朗普啊汲取了经验教训，对吧？本来这个特朗普他就有那个通俄的嫌疑，如果这次如果他又是单独跟普京俩人密谋，反正他在第1个任期里面是跟普京干过这事吧，2个人密谋，所以2个人以后就说清了，我是这么理解的。所以说这次汲取经验教训，干脆搞3个人，免得到时候说不清啊。毕竟这个欧洲啊、北约啊、欧盟啊这么多国家盯着呢，国内还民主党盯着呢，对吧？而且又涉及到乌克兰和欧洲的利益，谁知道你跟普京咋谈，对吧？有没有出卖乌克兰利益？所以这个特朗普怕说不清楚，我是这么认为的。所以他临时改了3对3，后来到时候对吧？有人说他出卖盟友利益，那还有一个卢比奥，对吧？还有一个就是什么他亲家，好歹对吧？到时候有证人的说清楚啊。至于啊，普京和特朗普2人谈的这个成果啊，反正他2人记者会上也没说啥。特朗普就是说啊，反正有进展，什么进展他也不说，反正我要给欧洲打电话，给泽连斯基打。那普京呢也说了一堆不着调的啊。这个普京是警告欧洲和乌克兰不要破坏和平，然后普京说啊，我们下次会面可能在莫斯科，然后这个特朗普说有可能。我在想啊，如果是在莫斯科会面，那肯定还是俄美之间的事，对吧？泽连斯基还有欧洲不可能跑到莫斯科跟普京谈，对吧？要谈也选择第3国啊，对吧？所以从这个普京的这种小动作来看，对吧？他更多的是在乎俄美之间的关系。至于俄乌停火，这个恐怕他是敷衍啊，他还是踢皮球，想把这个俄乌停不了火这个黑锅啊，让这个欧洲背上，要么就让乌克兰背上。所以他警告欧洲和乌克兰不要破坏和平，那意思就是大家和平啊，停不了火就是乌克兰和欧洲，对吧？他早就已经打了预防针。截止到现在啊，这个特朗普说他要给欧洲打电话，给泽连斯基打电话，那这个很快啊，今天这个新闻就会出来，到底他们谈了些什么。但是据我估计啊，我推测恐怕又是鸡同鸭讲，因为泽连斯基这边好像又开价了，要让俄罗斯赔5000到1万亿。从这个特朗普的这个表现来看啊，那感觉是心思重组，也就是特朗普跟普京这次会面，普京肯定是大获全胜啊，特朗普这边有点烂尾啊，这个可以理解，也就是他这次跟普京会面，那都是被普京利用。普京首先一个成功的把这个对吧最后期限也给你拖到8月15号，现在制裁这个特朗普又提了，对吧？本来是8月8号最后期限，所以你看这是普京的第1个胜利。普京第2个胜利是什么？外交上的突围，以往对吧各大国都不理他，除了对吧外交上的孤立俄罗斯，孤立，所以各种国际场合普京都不敢去。这回人家普京直接到了美国访问，对吧？直接跟特朗普，这个普京在国内指不定要吹成什么样子，对吧？你看特朗普跟外国领导人会面啊，那都是给外国领导人挖坑啊，对吧？是深受特朗普这个捉弄的，有各个国家领导人，我记得南非的那个什么总统萨马福，还有这个乌克兰的泽连斯基，还有哪个国家的，那都在白宫啊遭到这个特朗普和万斯2个人的这个捉弄。但是这一次你看特朗普对普京那简直是毕恭毕敬啊，就像见到自己偶像一样，对吧？都是等着普京说完，这是对普京是仰视这种感觉啊。像以往这个外国领导人那都是配角，对吧？特朗普该抢话就抢话，该打断就打断，是吧？该调侃调侃，大家还记得他调侃这个德国总理默尔茨吧？好像那天是这个反法西斯这什么胜利吧，多少周年，特朗普就说哎呀对你不是好事啊，还是幸好啊梅尔茨这个反应快啊。所以说你看啊，也就是你通过对比嘛，对吧？不比不知道啊，一比吓一跳。你通过这个特朗普跟各个外国领导人打交道，你就发现对普京确实心理上没有优势。所以说无论这个结果怎么样啊，对普京来说是赢了，而且赢了好几次。但是对特朗普来说，我感觉啊又是个烂尾。但凡有那么一点进展，按照特朗普的这个性格，那早就吹上天了，对吧？不会憋这么长时间。跟这
这个普京交锋特朗普不太容易占便宜，还是展示一下美国的实力吧，对吧？加大制裁。好，这期节目咱们就聊着，感谢大家。如果喜欢我的，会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